台北荣总今天庆祝医师节表扬大会，卫生署长邱文达亲自颁发医教奉献奖、医疗技术创新奖等奖项给45人。惠普会呢所建构的医疗体系呢，一直是提供非常优质的医疗服务，那么而且呢带动国内的医学教育还有医疗卫生事业的蓬勃发展与进步，那么同时呢也让国内的医疗技术跟很多的研究成果呢扬名国际。其中获得医疗技术创新奖的3人为邱世华医师、郑立明医师、邓木火医师。另外北荣也颁发30位临床教学绩优医师奖。台湾警报记者郭根儒采访报道。